四娘走进了五娘的房间，告诉五娘春梅被打得很惨，让她去看看还有没有用，没用就卖到窑子里面去。见到五娘离开，四娘则找到了武松写给五娘的信。看到被打的春梅，五娘很是伤心，随后便去给春梅找药。春梅却爬到了梳妆台，化起了妆。化完妆的她妩媚地躺在地上，自语地说道，自己的姿色不输四娘。看到这一幕的五娘难以置信地问春梅，是不是疯了。春梅，你怎么了？你还好吧？姐，你回来了。原来这一刻的春梅意识到了身为女人的本事，她要气死四娘孙雪娥，害死西门庆。五娘却认为自己是残花败柳，而春梅却还年轻，没必要这么作践自己。春梅则认为要在这里生存，只有遵守丛林法则才可以。就算最后真的落个千古臭名，跟西门庆同归于尽，那也无所谓。可是你还年轻，你还有机会找到幸福，你何必这样作践自己呢？五娘，你要知道，在这种地方是永远找不到幸福的。这里就像个吃人肉的地方，如果你不吃人的话，到了最后人家就会把你给吃掉。那还不如在没让人家吃掉之前，先吃掉自己的仇人，将来就算死也死得甘心。五娘，西门庆让下人通知五娘去客厅见他，谁知刚一进门就看到西门庆拿着鞭子，四娘坐在旁边得意洋洋地笑着。原来是四娘将武松给潘金莲写信的事情告诉了西门庆。跪下！怎么可能？面对西门庆的逼问，五娘选择了死不承认。看到五娘死不承认，西门庆则命令四娘去他房里搜，谁知却没有搜到。快把武松给你的信交出来！我根本就没有收到武松的信。哼，好，如果让我找到证据，我要你死得很难看。雪儿，是爷。给我带人到他房里搜。是。四娘，你为什么不把信直接拿给西门庆呢？五娘则以四娘嫉妒为理由向西门庆发嗲。心软的西门庆也开始安慰起了五娘。没事了。五娘趁机在西门庆面前提到春梅的事情，她决定帮春梅一把。你去看看她吧，她说见不到爷，死也不瞑目。嗯，这孩子我倒挺喜欢的。好，我这就去看看他。看到了被打伤的春梅，怎么样了？西门庆让爷进来看看，又爱又怜。而春梅则开始发挥自己身为女人的本事。爷，不行了，人家没穿衣服呢。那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又不是没见过。
来，让爷看看。春梅把一切罪责都归咎于四娘的嫉妒。愤怒的西门庆冲进了厨房，殴打四娘孙雪娥，结果被打得行动不便的孙雪娥被厨房正在燃烧的柴火活活烧死。说了四娘被烧死的事，春梅兔死狐悲，伤心地哭了出来。原来四娘和春梅一样，都是丫鬟出身。谁知道哪天这种命运也会轮到我呢？春梅，对了，五娘则问起春梅，是不是春梅把武松的信藏了起来？而春梅表示自己毫不知情。要不是你及时把心藏好，现在死的人可能就是我了。我根本就不知道啊，那天我一直躺在床上，怎么会把你的信藏起来呢？在花园午睡的五娘被西门庆的女婿陈经济叫醒。五娘啊，陈经济含沙射影地告诉五娘，武松写给他的信是自己帮忙藏起来的。五娘啊，我听说，并告诉五娘想要拿信就在今晚子时来柴房拿。我没有丢东西啊。没有？你想清楚点啊。你是说是一封信，你不会不记得吧？原来是你帮我把它藏起来了。哎呦，那天幸好我手脚快，要不然这个信给爹看到了那可不得了嘞。真是谢谢你，经济，你能把信还给我吗？哎，五娘，这是你的东西，当然应该还给你喽。不过我没带在身上。那你把它放在哪儿？今晚子时到柴房来，我把它拿给你。晚上五娘按时来到了柴房，谁知刚一开门，陈经济就想要轻薄于她。起初五娘不肯。你该怎么谢我？但陈经济却拿出武松的信来威胁他，可怜的五娘最终只能顺从。我什么都不想要，我只想要你。五娘，可怜可怜我。不要这样。五娘，自从我来到这里第一眼看到你，我已经没办法控制我自己，幸好老天可怜我，给我这个机会，我求求你成全我吧。你太荒唐了。你还能有机会可以见到你二叔吗？回到房里的五娘伤心地把这件事告诉了春梅，春梅则表示自己有办法帮五娘对付陈经济。春梅，你说的对，这里面装的的确是一颗心，可惜这颗心是一颗破碎的心。在妓院里风流的花子虚告诉自己的朋友，自己还是怀疑上次看到的事。明明看到西门庆，朋友则怂恿他立刻回家来个突击检查。昏过去了，等我醒来的时候
当然是什么都没有了。那天呢，我还被我老婆给骂了一顿，说无中生有，毁了她清白。但是我心中一直有一点怀疑呀。常言说得好啊，酒醉三分醒，我怎么会糊涂到那个样子呢？谁知偷偷跑回家的花子虚真的撞见自己的老婆在与西门庆亲热，而西门庆则说，这件事情我道歉，大家就当没发生过。你也不想想每次喝酒是谁付的账，你付过没有？大哥，那是另外一回事嘛。西门庆，我没拿你的，没吃你的，现在你搞我老婆，这笔账怎么算？你说。我刚才不是跟你道过歉了？你想得倒容易啊。那你想怎么样嘛？啊，难道你也想搞我的老婆？这是最起码的。你敢？我不敢呐。可是我不是吃大亏了吗？吃亏的是我，你吃什么亏啊？愤怒的花子虚则选择了报官，结果却被早已埋伏好的打手打成了王八。你这结果算好的，我见过另外一个版本的比你更惨，一脚给踩碎了。好奇的大娘问起西门庆，清河县谁敢打花子虚？而西门庆则告诉他是自己，他怪花子虚不讲义气，为了一个女人就跟自己翻脸。家伙太不讲义气了，居然为了一个女人跟我翻脸，那真是过分了。你平常给她的好处不少，居然为了这种事跟你翻脸。大娘又好奇地问，是什么样的女人有这般魅力？结果却听到了意想不到的答案。还是你懂我的脾气啊。你还没告诉我你跟花子虚是为了什么样的女人吵起来。你真的想知道吗？我想知道什么女人有这么大魅力，能让你们哥俩反目成仇。还会有谁呀、啊？不就是他老婆吗？花子虚老婆。病重的花子虚躺在床上，念叨着，跟西门庆没完。看病的大夫告诉李瓶儿，花子虚活不了了。我相公他怎么样了？夫人，您相公的脉搏很弱，伤势很重，气血很虚，恐怕他是过不了今天了。你准备帮他办后事吧。平儿，平儿，平儿。临死的花子虚还不忘提醒李平儿，不要上了西门庆的当。说完，跟着便去了，不会有好下场。这是真爱呀、啊！春梅和五娘正在聊花子虚的事情，陈经济却突然闯入。西门庆他做的孽也真是够多。五娘，有时候我真是想不通很多人事。信佛的人常说恶有恶报，但是西门庆他做了那么多坏事，从来也没看他有什么恶报啊。为什么会这样，我也不懂。但是既然有这话，我想那就一定有他的道理。他以妻子学刺绣为理由，是我娘支走了春梅。让春梅姐帮个忙，教她绣的鸳鸯枕。她正在房里等你哟。好好，我去找她，你就在这里陪五娘吧。讨厌。看到春梅离开，陈经济便卸下了伪装，谁知春梅竟然去而复返，
反倒与陈经济玩起了 SM。突然想起了16姐啊。